家好，今天我们来说说这本绘本《本的小号》，它荣获了1980年凯迪克影奖，作者是雷切尔·伊萨多拉，译者是艾科。傍晚，本坐在防火通道上，聆听着嘻哈爵士俱乐部传来的音乐声。伴随着音乐，他吹起了小号。深夜空气依旧炽热，有时本吹着吹着就睡着了。每天放学回家路上，本都会在嘻哈爵士俱乐部前停下脚步。他看着乐手们在练习，弹钢琴的，吹萨克斯管的，吹长号的，打鼓的，可本还是觉得小号手是最棒的。回家路上，本耳边都萦绕着音乐的旋律。他为妈妈吹奏，为奶奶吹奏，为弟弟吹奏，还为爸爸和他的朋友们吹奏。一天，本坐在台阶上吹着小号。我喜欢你的号音，有人说。原来是嘻哈爵士俱乐部的小号手，看着他走进俱乐部，本的脸上露出了微笑。第二天放学后，本又停下来聆听乐队在练习当红的曲目，他不由自主地跟着吹起了小号。糖果店前的孩子们看见了他，嘿，你在干嘛？他们大声喊道。本停下来，转身面向他们，你在干嘛呀？他们又问了一遍。吹小号啊，本答道。小子，你疯了吧？你根本就没有小号啊！他们笑得前仰后翻。本两手插兜，慢慢朝家走去。他又坐在台阶上，望着嘻哈爵士俱乐部闪耀的灯光。他坐了很久很久，呆呆地凝视着。乐队成员们到大街上放松放松，小号手朝本走过来。你的号呢？他问道。我没有，本回答。小号手拍了拍本的肩膀，说，来俱乐部吧。现在来吹小号吧。故事到这边就说完了，谢谢大家。请帮忙订阅、点赞和分享关丹小精英安亲中心的 YouTube 频道，谢谢。